母亲，你拿我的东西做什么？做什么？拿去当掉，家里揭不开锅了。5年了，我的嫁妆全贴补了家用，从未有过半句怨言。这令牌是我父亲身份的象征，你也要拿去。父亲，一个养女还真把自己当回事了。当初冲着他的名头才让你过门，原指望沾点光，谁知他一死，你屁都没有。我家倒了血霉，这破令牌还不够贴补的。你家还吃了大亏，我家小姐可是星月。将军回来了。淮安，他是谁？这位是大将军燕无双，我新娶的妻子。大燕将士，随我斩杀敌寇！都说无人见过星月将军的真容，我今天要取你首级，掀你面具，看看你到底是人是鬼。想知道我是人是鬼，去地府问阎王吧。星月大将军威武！星月大将军威武！星月大将军护我大燕，朕要为你加官进爵，让天下百姓朝拜庆贺，一睹星月大将军风采。谢陛下厚爱，但边疆已定，臣妇不求名利，只想卸甲归隐，与爱人厮守。真容不便世人，恳请陛下成全。也罢，老将军虽收养你，却视如己出。他生前曾为你准备了一份嫁妆，托朕保管，今日便了却老将军遗愿，持老将军令牌，可调遣京城3万驻军，护你一世周全。谢陛下恩典。将军新婚夜便离家，一走5年，全家就靠姑娘的嫁妆过活，如今还要姑娘出来卖豆腐养他们。淮安上阵立功，我替他照顾家里，孝敬公婆也是应该的。母亲，你拿我的东西做什么？做什么？拿去当掉，家里揭不开锅了。 5年了，我的嫁妆全贴补了家用，从未有过半句怨言。这令牌是我父亲身份的象征，你也要拿去。父亲，一个养女还真把自己当回事了。当初冲着他的名头才让你过门，原指望沾点光，谁知他一死，你屁都没有。我家倒了血霉，这破令牌还不够贴补的。你家还吃了大亏，我家小姐可是星月。将军回来了。淮安，他是谁？这位是大将军燕无双，我新娶的妻子。哎呀，这位就是燕将军，真是将门虎女，配我儿再好不过。淮安，你当年娶我时曾立下誓言，此生永不纳妾，永不负我，你都忘了吗？年少戏言，岂能当真？如今我建功立业，遇见无双，才知什么是真爱。明儿，你若肯与无双和平共处，我可许你平妻之位。我乃朝廷亲封大将军，胸怀宽广，自然不会跟你这样的内宅妇人争风吃醋。你安心守着内宅，便可安稳度日。还是你大度，你放心，我跟他不会再有夫妻之实，余生只宠你一人。这还差不多。我要是不同意呢？上官宁，我跟你明说，这位是北境女将军燕无双，为促成两国和平立下大功，你且安分些，与他和睦共处便好。否则怎么样？否则连平妻地位都没有。我上官宁天生傲骨，绝不接受与其他女人共侍一夫。这所谓的平妻之位，我不稀罕。由不得你拒绝。我与无双的婚事势在必行，你同意也好，不同意也罢，都改变不了什么。没错，无双能嫁入我郑家，是我家的福气。你不过是个孤女，怎么能跟燕将军比？郑家收留你5年，对你不薄，你不要不知好歹。你胡说！我家姑娘嫁入郑家5年，日夜操持家务，何曾受过郑家半点恩惠？公子能上战场建功，那也是我家姑娘求来的。放肆！一个奴婢也敢多管闲事！我上官宁的人，谁也别想欺负。淮安让你做平妻，已经是对你的恩赐了，你竟如泼妇一般殴打夫君，你这是犯下7出之过，你必须昭告天下，立刻休掉这个不守妇道的女人。7出之过，我上官宁行得正，坐得端，从未有半分愧对郑家，要休，也轮不到你郑淮安开口。
你们简直颠倒黑白！郑家原本一贫如洗，全靠我家姑娘嫁妆才有今天，你们的良心都被狗吃了！贱婢闭嘴！她是郑家儿媳，用嫁妆侍奉婆家是天经地义。我的嫁妆这些年全部用来扶持郑家，如今你们功成名就，便想卸磨杀驴，也罢。既然如此，那就恩断义绝。我要收回给予郑家的一切。宁儿啊，都是一家人，何必闹得这么难看？无双是大将军，能在战场上帮助淮安，你照旧主持内宅，将来他们生了孩子你来养，这岂不是两全其美？两全其美，你真是打得一手好算盘。你不过是想把我继续留在郑家当牛做马，成全你们的荣华富贵。我就明说了，你走可以，必须净身出户。这5年你吃住在郑家，这些东西就当是给郑家的补偿。说出这样的话，可真是不要脸。郑淮安，你也这样认为吗？母亲说的没错，你要走就把东西都给我留下。小姐，他们太欺负人了，你为这个家付出了一切，他们竟然这么对您。云雀别哭，我上官家的人可以流血，但绝不流泪。别动。臣妇上官宁叩见陛下，恳请陛下恩准臣妇休弃夫婿郑淮安。女子主动休夫，须受100鞭刑。朕劝你莫要意气用事。郑家忘恩负义，臣妇与郑家恩断义绝，臣妇满门忠烈，世代为大燕捐躯。臣妇以功绩恳求陛下，准臣妇休夫。罢了罢了，朕便准你所请。多谢陛下。上官宁，你竟敢私自进宫告御状，是不是想搅黄我与无双的婚事？你少血口喷人！淮安与无双的婚宴要大办，你把嫁妆拿出来操办，我们便不追究你。见过不要脸的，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。你们想办婚事，好啊，自己掏钱，不给钱就滚出郑家，别进这个门！这是你自找的，我们走。小姐，他们欺人太甚了。无妨，这笔账迟早会算清。上官宁，你终究还是舍不得我，也罢，现在跪下求我，我便大发慈悲，许你做个小妾，留在郑家伺候我与无双。郑淮安，5年来郑家全仰仗我嫁妆过活，我今日来是来拿回我的嫁妆。郑家这些年竟全靠儿媳贴补。郑大人风光无限，原来全是花妻的钱啊！你胡说！我郑家从未花你1分钱，你这是故意污蔑！没错，上官宁，你休要胡言乱语，立马滚出去！5年间，我以嫁妆补贴郑家每一笔都在这里，桩桩件件，据实可查。原来是真的啊！郑家真是一毛不拔，吃穿用度都是儿媳妇出啊！撕了这胡编的东西！你居然会武功！你一直都会武功！瞒了我整整5年，你对我不忠！不忠？我嫁入郑家5年，倾尽所有，处处为你遮掩难堪，换来的却是你另娶他人。到底是谁不忠？你欺瞒夫君，还敢动手打人！今日必须跪下给淮安认错！你给我跪下！圣旨到！安公公，您来的正好。上官宁殴打夫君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上官宁恪守妇道，持家有道。郑淮安背弃婚约，理亏在先。朕准上官宁所请，解除与郑淮安婚约，准予休夫，钦此。女子休夫必受100鞭刑，我请求对上官宁施以鞭刑。我上官宁宁受100鞭，也绝不接受屈辱。且慢，陛下还有一道口谕。陛下口谕，
上官宁乃忠烈遗孤，持家勤恳，守节重义，今特许免除上官宁鞭刑，婚约既解，郑家需如数偿还上官宁贴补的所有财物，不得拖欠。钦此。上官宁到底是什么来头？居然能让皇上破例违反律法？宁儿啊，之前都是误会，你快撤回休夫的决定，我们郑家既往不咎，以后你还是郑家的主母。宁儿，咱们都别闹了，快撤回休书，回来好好过日子，我会好好待你。想让我撤回决定，行啊，不过你们得答应我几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第一，你马上解除与燕无双的婚约；第二，你们母子二人当众跪下向我认错；第三，昭告天下，承认是你背信弃义，婚内不忠。做到这3点，我便考虑撤回休夫文书。你痴心妄想！我乃北境女将军，岂能被你随意羞辱？果然是本性难改。我不妨明着告诉你们，就算你们八抬大轿请我，我也绝不会回头。这苦海就留给你燕大将军好好消受。云雀，清点我的嫁妆，一件都不许落下。好的，小姐。欠我的债，半年内必须还清，少一文，你们便是欺君之罪。半年？我们哪来这么多钱？那是你们的事。小姐，太好了，昔日的新月大将军终于回来了。小姐，不好了！北境敌国派使团前来京城挑衅，要与我大燕武将比武。备马。我北境勇士天下无双，今日与大燕武将比试，若是大燕输了，即刻割让3成；若我北境输了，从此年年进贡，永不开战。大燕可敢应战？我大燕将士岂会惧怕你北境蛮夷？蛮夷休狂！我来会你！哈哈哈哈哈！大燕就这等货色，简直不堪一击。淮安，你乃新晋功臣，曾征战北境，你出战，不要让朕失望。皇上放心，我一定为我大燕长脸。北境狂徒，我来擒你！哈哈哈哈！大燕无人，连新晋功臣都不堪一击。陛下，大燕输了，快在割地合约上盖章，否则我北境大军即刻南下，踏平你大燕京城。怎么，堂堂大燕，莫非输不起？难道就是退隐多年的星月大将军？他不是卸甲归田了吗？一定是他。那鬼煞面具是大燕战神的标志。当年北境敌人见了这面具，哪个不是吓得屁滚尿流？谁说我大燕无将？不过是个戴面具的鼠辈，也配成星月大将军，可笑至极！我看你就是沽名钓誉，看我一斧劈了你！这怎么可能？星月大将军威武，大燕威武！这等武艺，这等气场，才是真正的战神风采。传闻竟半点不虚。胜之不武，不过是趁我北境勇士不备。我乃北境第一女将燕无双，愿代表北境向你这星月大将军正式挑战。燕将军，燕将军乃我北国第一女将，武艺超群，定能击败这假战神。识相的就乖乖认输，免得待会儿难堪。大燕无人，竟要靠一个戴面具的藏头露尾之辈撑场面。今日我便让你知道北境女将的厉害，让你大燕俯首称臣。
只怕俯首称臣的是你们。你辱我大燕，即刻跪地道歉，否则刀下无情。大将军饶命，我刚才语快，并非有意侮辱大燕。放开他！上官宁，怎么是你？你是星月大将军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明明就是个被我郑家弃掉的内宅妇人，怎么可能是威震北境的星月大将军？一定是假冒的！没错，星月大将军是大燕顶梁柱，怎会是无名孤女？陛下，此人冒充功臣，欺君罔上，恳请陛下立刻严惩。放肆！星月大将军上官宁是朕亲自册封的镇北战神，岂容你们二人肆意污蔑？郑怀安，你方才在众目睽睽之下偷袭星月大将军，你可知罪？陛下明鉴，臣只是救妻心切，一时情急失了分寸，绝非故意偷袭。陛下，上官宁刻意隐瞒自己星月大将军的身份，以孤女不依之名嫁入臣家，这是欺君之罪，求陛下为臣做主。陛下，臣妇并无欺君，当年老将军临终嘱托，臣卸甲之后才嫁入郑家。嫁入郑家时，臣已是布衣妇人，何来欺君之说？郑怀安，当年你还只是无名小卒，是星月大将军以自己的战功换你上战场的机会，若不是他，你哪来今日的功绩？你应该好好感谢他，而不是恩将仇报。皇上，原来郑大人的功名是靠前期求来的，忘恩负义到这个地步，真是丢尽了大燕官员的脸。哼，听说他之前还想休妻，真是有眼无珠。臣知罪，臣对不起星月大将军。燕无双，你在我大燕皇宫之上口出狂言，侮辱大燕，现在为你方才的言行，向大燕、向陛下道歉。陛下明鉴，我代表北境出战，绝无侮辱大燕之意，只是想与星月将军切磋武艺。我既已嫁入大燕，便是大燕的人，对大燕忠心耿耿，天地可见。好一个忠心耿耿，好一场切磋武艺，在皇宫大殿出言不逊，竟也能被你说得如此清新脱俗。燕无双，你这颠倒黑白的本事，真是令人佩服。陛下息怒，皆是臣等管教不严，手下将领冒犯大燕天威，臣在此向陛下、向大燕赔罪。我们马上离去，绝不再多生事端。既然已知错，便速速退去，再敢挑衅，朕定不轻饶。朕宣布，星月大将军上官宁护国有功，即日起正式回归朝堂，重掌兵权，镇守我大燕疆域。陛下不可！根据我大燕律法，凡卸甲归田的将领想回归军队，必须重新通过军营严苛考核，方可入伍复职。大将军已隐退多年，不可直接复职。臣妇复议，律法当前，人人平等，陛下不可因私情破例，否则难以服众。他们说的有道理，之前确实没有这样的星月大将军刚刚为国立功，保住了大燕3座城池，这么大功劳，难道还不能破格吗？不管多大的功劳，规矩不能坏。陛下无需为难，臣乃大燕将领，自当遵守大燕律法。臣愿意接受军营所有考核，凭实力回归军队，重披战甲，恳请陛下恩准。好，朕准你所请。3日后在校场举行复职考核，望你不负战神之名。郑怀安，你真是个没用的废物，连个弃妇都斗不过。现在家里穷得叮当响，我跟着你受尽屈辱。都怪上官宁那个贱人，毁了我们的庆功宴，还让我们在皇上面前丢尽颜面。我定要让他生不如死。消气，还没输。他想重回军队，必须过考核关。我已经打通关系，这次的考核关就是你我2人。真的，太好了！这次我要新仇旧恨一起算，让他永远翻不了身。
宁儿，真的是你，当年有缘无分，这一次我绝不会再错过你。上官宁，没想到吧？前几日皇上都是在演戏给百官看，如今皇上钦定我们为考核官，可见皇上依旧器重我们。皇上说了要严格把关，你想重回军队，恐怕没那么容易。今日考核，定让你知道厉害。第一轮考核，武艺比拼，现在开始。比拼对手将由考核官抽签决定。本轮上官宁的对手是训练营双虎教官。双虎教官乃是训练营最强的2位教官，从无败绩。双虎教官出手，学员非死即残，这是要置大将军于死地啊！2对1，未免太不公平。就是再来2个，也不在话下。星月大将军，他们明显是针对您，好汉不吃眼前亏，要不放弃吧，性命要紧。谢谢提醒，无妨。不必多言，我接下这场考核。慢着，你尚未恢复大将军身份，无权使用星月刀，立刻放下，去武器架自选兵器。完了，铁锤怕是有几百斤，别说女人，就是壮汉也根本拿不起来。这武器架被人动了手脚，少了不少武器。燕无双分明就是故意刁难。急什么？好戏才刚刚开始。上官宁，要么用短刃送死，要么拿不动铁锤直接淘汰。怎么怕了？时间已到，选不出来就算弃权。天哪！他居然举起了几百斤的重锤！这怎么可能？这么重的铁锤，别说他，就是我们兄弟俩要想拿住，也会很吃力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一定对武器做了手脚。这怎么可能？这铁锤有几百斤重，我让几个壮汉亲自运过来的，你怎么可能轻易举起来？你还真是有心了，特意为我劳民伤财运来这铁疙瘩。原来是故意针对星月大将军。给我闭嘴！快把铁锤给我，我要亲自检查，你肯定藏了猫腻。你等着，等我们查出你动手脚，一定禀报圣上。尽管检查。啊！好痛！晚安，快救我！这铁锤太重了，我根本提不起来。活该，这就叫自作自受。没错，害人害己。上官宁，快帮忙，不然无双要被压伤了。还真是不要脸，明明是他们想害人，如今居然舔着脸求人。宁儿，算我求你了，是我们错了。住嘴！宁儿不是你该叫的。星月大将军，求你救救无双，无双出事了，你这考核也给耽误了。我看你就是故意的，你是想用铁锤砸死我！疯够了吗？快开始比武，别耽误了我的考核。你。受死吧！这怎么打？2对1根本招架不过来啊！我要杀了你！星月大将军！星月大将军！星月大将军！第一轮考核，星月大将军通过。宁儿还是当年的模样，风采依旧，无人能及。本轮骑射考核，特邀大燕剑神与上官宁比试，2人各射3座箭靶，先射中3把者胜。这是大燕公认的剑神，剑无虚发，百步穿杨。上官宁，能与剑神比试是你的荣幸，今日便让你知道什么叫真正的剑术。莫要说大话，他可是星月大将军，
什么大将军在我剑神面前都不值一提。剑神从未败过，100步之外能射中一只苍蝇。上官大将军擅长刀法，射箭本就非他所长，这次怕是要输了。考核开始。王爷，星月大将军的马有问题，是一匹未驯服的烈马。让烈马摔死他，看他还怎么考核。啊！星月大将军竟驯服了烈性野马，果然厉害。这都摔不死他。剑神第1把命中。双儿，还是你厉害，能把剑神请来。这次必须让上官宁颜面尽失。弓箭被动手脚了，这也太卑鄙了！大将军没有兵器，这局要输了。星月将军，接弓！多谢兄台。剑神第2把命中，仅剩最后1把。哈哈，星月将军，你输定了。完了，星月将军连1支箭都还没射出，剑神已经中了2把。星月大将军这局看来是必败无疑了。星月将军，难道想2支箭一起射吗？这根本不可能命中。他居然能做到双箭齐发，这怎么可能？绝对不可能！双箭齐发，还全中靶心，王爷您恐怕都很难做到。他从来都是胜过我，从来。王爷，你们认识？岂止是认识？宁儿，认输吧。现在到你认输了。大将军为我！大将军为我！我剑神从未输过，今天居然败在了女人手中。女人怎么了？女人就一定比你们男人差吗？上官宁双箭齐发，全中靶心。本轮考核胜。废物，连一个弃妇都赢不了，丢尽我的脸！是你暗中使诈，换马毁弓箭，说好公平比试，你用下作手段毁我名誉。我剑神技不如人，我甘愿认输，但绝不容忍卑劣的伎俩。狼心狗肺的东西，我好心给你表现的机会，你技不如人落败，竟然反咬一口。给我机会，你不过是想借我之手羞辱星月大将军罢了。大将军技压群雄，光明磊落，我输得心服口服。从今往后，我愿追随大将军，上犬马之劳。你也是光明磊落的人，不像有些人手段卑鄙，令人不齿。你们少在这儿装清高，有本事就拿出证据来，否则就是污蔑。刚才大家都看得清楚，我的马跟弓箭都被人动了手脚，你还想狡辩？就算这样，也跟我们考核官无关，全是布置考场的下属办事不力。没错，定是下属疏忽出错，你休想给我们泼脏水！真的是这样吗？来人，把负责靶场的人带上来。是。是谁指使你调换烈马，损毁弓箭，划破箭带？赶快如实交代。是燕考核官，是他逼我做的。他让我给星月将军换未驯服的烈马，还把弓箭弓弦弄断，箭篓扎破，否则就要让我丢掉职务。你敢血口喷人，我何时说过这话？小小的官吏居然敢污蔑朝廷的大将军！来人，把他拉出去杖打50大板！我没说谎，我没说谎，我有证人，马场的3位同僚都听见了。敢胡言乱语，本将军撕烂你们的嘴！你们不用怕，据实说出实情。燕大人说，一定要让新月将军在考核中出丑，还说绝对不能让新月将军通过考核，否则就治我们的罪。没错，就是这样的。你现在还有什么话说？
就算是我做的又如何？我是朝廷指派的考核官，考核全由我说了算，我想怎么考就怎么考，谁也管不着。再说了，你一个不明身份的路人，竟敢在军营考核现场指手画脚，分明就是蓄意扰乱军纪，赶紧滚开，否则我叫人将你拿下治罪。放肆！你们好大的胆子！知道他是谁吗？我管你是谁，我们是考核官，这里我们说了算。来人，把这2个闲杂人等撵走。看他的衣帽气度，加上刚刚扔弓的身手，放眼大燕，非北陵王莫属了。燕无双、郑怀安，你们真是有眼无珠。我看谁敢对北陵王殿下不敬！参见北陵王！都起来吧。北陵王，简直是天大的笑话。北陵王萧炎常年镇守北境，怎么可能突然回京？分明是招摇撞骗的冒牌货。没错，北陵王何等尊贵，岂会出现在这选拔营？你冒充皇室宗亲，罪加一等。唉，2个蠢货！来人，把这2个冒充王爷的骗子赶出军营，若敢反抗，就地拿下！大胆狂徒，竟敢藐视本王，找死！本将军也是为朝廷负责，若是人人假冒皇亲，岂不是天下大乱？本王奉旨回京议事，岂容你们污蔑？好啊，你说你是北陵王，那就拿出证据来。睁大你们的狗眼，看清楚这是什么！此乃皇上亲赐玄铁令牌，我曾在工部任职，这块的确是御赐的北陵王的令牌。参见王爷。哼！王爷千岁！王爷饶命！臣有眼无珠，冒犯王爷，求王爷开恩。臣妇知错，求王爷恕罪。你们冒犯的不是本王，是在考核中被你们恶意刁难星月大将军，你们应该向星月将军道歉。就算你是北陵王，也不能偏袒吧？再说了，这令牌看着虽像，可万一是假的呢？没错，北陵王令牌极少示人，我们从未见过，谁能保证？你们可真巧言令色，难怪星月大将军会被你们欺负。好，既然你们不信，本王便让你们亲自查验，死个明白。工艺精湛，还有皇上玉玺印记，绝无仿造可能。是真的，真的是御赐玄铁令牌。忤逆王爷，按照律法杖打50军棍。都怪你，都是你出的馊主意！胡说，是你自己心胸狭隘，想报复上官宁。现在出事了，把责任全推给我。够了！看看你们的样子，哪有大燕将军的半分庄重？多谢王爷刚才出手相助，我看不必在他们身上浪费时间了。看来宁儿还没认出我，也罢，还是不要马上说破，免得尴尬。那就都听星月大将军的。我知道了，难怪北陵王处处护着你上官宁，原来你们俩早有奸情。你急着修复，就是为了跟北陵王私通。上官宁，你这个不守妇道的女人！好啊，这就护上了，看来是真的。你们少血口喷人！我与北陵王殿下今日乃是初次相见，此前素未谋面，何来奸情一说？初次见面，鬼才相信。刚才骑射考核，你弓箭被毁，若无私情，他为何帮你？放肆！本王帮星月将军，纯粹是路见不平拔刀相助。他是大燕护国战神，岂容你们这般肆意羞辱？王爷，他们2人不知悔改，反而毁您名誉，我看罪加一等。有奖，取军棍来，这2人各打50军棍。是王爷。我乃北境女将军，对大燕有功，谁敢动我？你的军功怎么得来的？别人不知道，本王还不知道吗？双儿，别再逞强了，王爷息怒，我们是一时情急，并非有意污蔑，求你大人有大量，饶过我们这一次。真心悔过，就立刻给星月大将军道歉。好，我们这就道歉。星月大将军，我们知错了，求你原谅我们。看来有人并非诚心。对不起。不够，跪下道歉。你，对不起，我们一定悔改。行了，起来吧，再有下次，绝不轻饶。主考官，我还有最后一项考核，抓紧时间继续吧。启禀王爷，星月将军已顺利通过武艺比拼、骑射考核2项测试，军营选拔共3项考核，仅剩最后一项沙场实战推演。最后一项考核
必须公平公正。若再敢徇私舞弊，本王绝不姑息。沙场实战推演，模拟边境攻防战，考验将领排兵布阵、临机决断能力。星月将军担任主帅，统领3万守军，抵御10万敌军攻城，坚守3日不失城池，即为通过。主帅请注意，敌军提前发动总攻，守军粮草仅够维持1日，防御工事破损严重，请即刻部署兵力。这根本是死局，我看就是故意刁难。3万弱兵1日粮草，守10万敌军3日，绝无可能。我看你就是不想让大将军通过考核。肃静！本官是按照真实战场布置的任务。这算什么？本将军在战场上遇到的可比这凶险100倍。如果嫌难，现在就可以放弃。上官宁，这局分明就是死局，你的大将军梦怕是要破灭。放弃？本将军的词典中就没有放弃2字。我劝有些人还是少说大话，小心等下被重重打脸。第一，命5000精兵镇守东门，搭建简易箭塔，居高临下射杀敌军。第二，派2000骑兵绕到敌军后方，焚毁其粮草辎重，断在后路。第三，将城内剩余粮草集中分配，安抚军心，同时组织百姓协助搬运守城器械。雕虫小技，是个人都会。最后一步也是最关键一步，在城门外设下伏兵，待敌军攻城时突然主动出击，反守为攻。说得轻巧，你这点兵力怎么反守为攻？敌人仗着人多，必定想不到我们会主动出击，到时候他们肯定阵脚大乱，我们分割包抄，各个击破。妙，真是妙！原本必死的局面，竟被一步步盘活。没错，敌军猛攻1日，城池固若金汤，守军伤亡极少，反而敌军因粮草被焚，军心大乱。敌军粮草耗尽，士兵哗变，即刻发动伏兵，前后夹击，击溃敌军先锋部队。大燕守军如猛虎出山，一举击溃敌军先锋，牢牢守住城池。精彩，实在太精彩了！星月大将军，星月大将军！宁儿的兵法谋略，竟然已经到了出神入化的地步。星月将军统领3万守军，成功抵御10万敌军猛攻，城池完好无损，敌军溃败撤退。推演结束，大燕守军大胜，星月将军胜。不可能，你们一定是看错了。双儿，我仔细看了，他们没说错。现在我宣布，星月将军3项考核全优，武艺、骑射、兵法推演无一不精，顺利通过军营选拔考核。星月大将军威武，恭迎大将军归位！你们身为考核官，蓄意刁难功臣，徇私舞弊，藐视皇室，桩桩件件都罪无可赦。我们刚才已经道过歉了，你还想怎样？本王并非出尔反尔，只是希望你们能引以为戒，从此能幡然醒悟。宁儿，不，星月大将军，我是彻底明白了，之前是我错了，大错特错，竟然不知眼前之妻竟然是如此优秀的女子。如果再有机会……打住！我已经对你没有丝毫情感了，你趁早死心。郑怀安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想反悔？不是，双儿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给我说清楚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星月大将军上官宁忠勇双全，考核优异，即刻恢复星月大将军之职，重掌10万兵权。钦此。臣上官宁领旨谢恩。参见星月大将军，大将军威武！等着吧，等我们再立战功，一定比他风光10倍。星月大将军，恭喜你复位，你可愿与我北境戍军并肩作战，共守大燕疆域？多谢王爷邀请，守护大燕疆土，我星月将军义不容辞。这么说你答应了？太好了！圣上口谕，北疆敌国集结20万大军犯境，连破3城。陛下命北灵王萧炎为北疆统帅，星月大将军上官宁、郑怀安、燕无双即刻随军奔赴北疆，
全力抗敌。臣领旨。北疆战事正是我建功的良机，定要抢尽风头，让天下人知道我才是大燕第一女将。全军即刻集结，奔赴北疆。违令者，军法处置。星月将军，到了北疆，你有什么打算？你是北疆统帅，我作为军人，服从统帅的安排。这样吧，我听说你之前一直统领重甲军的精锐，我想把我的重甲军交给你来统领，你意下如何？这可是王爷您的嫡系精锐，王爷如此信任我。我相信你的能力。淮安，到了北疆，重甲军战力最强，我们要先把重甲军握在手里，不能落到上官宁手上。只要我们两人一起争取，必定能拿下重甲军。重甲军乃北疆精锐，战力最强。今日本王将重甲军交由星月大将军上官宁统领，负责正面御敌。末将不服，重甲军乃精锐之师，岂能交给一个隐退多年的将领？那燕将军的意思是？我乃北境第一女将，战功赫赫，这重甲军理应归我统领。燕将军，本王这样安排自有本王的考虑，何况重甲军本就是星月将军的旧部。各位将军，我们都是浴血奋战的老将，凭什么让一个新人坐享其成？试问在座谁没有立下战功？我们要求公平竞争。说得对，兵权应凭本事争，不能凭王爷一句话。末将也不服，请求统帅给我们公平竞争的机会。放肆！兵权部署乃本王决断，谁敢抗令？如果王爷的部署有欠妥当，我们亦有表达反对的权利，请王爷三思。请王爷三思。王爷息怒，强行压制只会让将士心生嫌隙，有损军心。末将愿意接受公平竞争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明日教场比武，胜者统领重甲军。比武以点到为止，胜者统领重甲军。上官宁，我让你3招，免得别人说我以强凌弱。不必，1招足以定胜负。1招定胜负，未免太狂妄了。燕将军武艺高超，早已经人尽皆知。武艺高超，上次不还是被我打败？大言不惭！上次是我有意礼让，这次不会再让你。看枪！星月大将军威武，1招制敌，果然是战神。我不过是一时失手，不算数。胜负分明，燕将军休要耍赖。还有人想要挑战的吗？敌军主力猛攻虎头隘，此地悬崖峭壁，易守难攻，是北疆第1道防线。一旦失守，敌军便可长驱直入。本王决定亲自镇守此地。统帅三思，虎头隘乃是最危险的阵地，您身为全军统帅，岂能以身犯险？星月大将军刚执掌重甲兵，正该借此机会历练，这险地理应交给他。末将附议，星月大将军威名远扬，定能守住虎头隘。统帅您应坐镇后方，统筹全局。燕将军所言极是，还请统帅应允。还请统帅应允。胡说！重甲兵身披厚重的护甲，行动较普通士兵迟缓，适合护卫队伍的大后方。虎头隘地形复杂，更应布置灵活机动的步兵。王爷，虎头隘乃北疆咽喉门户，十分重要。末将愿主动请缨，镇守此地，誓死不退。星月将军，此地凶险，敌军数倍于我，重甲兵行动不便。王爷，您带领重甲兵守护后方，我愿带领一队主力镇守虎头隘。你确定？末将有信心能击退敌军。上官宁，你还是那么爱出风头，我随便设个套你就往里钻。哼，燕无双，你利用军事大事来公报私仇，我上官宁绝不会让你计谋得逞。起
启禀大将军，王爷指派的1万精兵，如今只到了3000，拨给的兵器也十分破旧，粮草还短缺。到底怎么回事？小姐，我刚才查过，是燕无双在捣鬼。他以防线吃紧为由，私自将我们的精锐、粮草、军械全都调到他的侧翼阵地了。燕无双，没想到你竟然如此卑鄙，拿我大燕的命运当儿戏。这笔账我迟早跟你算。将军，3000士兵对抗敌军10万主力，这是必死之局。我们请求将军返回帅帐，向统帅禀明实情。来不及了，战事紧急，耽误一刻便多一分危险。兵不在多在勇，将不在强在谋。3000将士足矣。上官宁3000老弱，看你怎么守虎头岸。这一次你必死无疑。等他战死，重甲军和战功就都是我们的了。没错，到时候北陵王也奈何不了我。将士们，跟敌人拼了！大燕无人，3000残兵也敢镇守隘口，速速投降，饶你们不死！敌军太多了，我们根本守不住。将军，我们撤吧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将士们，身后就是大燕疆土，就是家乡父老父母妻儿。我们要是退了，他们就会流离失所，性命不保。我们必须挺住！大家随我冲锋，杀！誓死追随大将军，与虎头隘共存亡。上官宁快完了，要不要？不急，等拼得2败俱伤，我们再坐收渔利。虎头隘就要破了，为何还不支援？破了才好，正好让上官宁赔命。家国大事，你怎能拿来公报私仇？我就是要公报私仇。前面是敌军粮草营，来一队人跟我去端掉，点火！完了，我们的粮草被毁了！敌军已经乱了阵脚，将士们随我一鼓作气，击溃敌军！报，燕将军，星月大将军以3000残兵击溃敌军10万主力，大获全胜。你说什么？消息准确吗？小的亲眼所见。上官宁这样都整不死你，为什么？将军，此时发兵正好坐收渔利。全军集合，随我前往虎头岸抢收战功。无双，不能去，我们负责守护后防，不能擅离职守。战功当前，谁还管什么军令？出了事，后果不堪设想。看你懦弱的样子，等我全歼敌军主力，这头等功就是我的。到时候谁还敢看不起我们？这会治我们的死罪的。你要是怕死，大可以不去。我们走。停下！全都停下！赶快停止前进！前面是黑石峡谷，地势凶险，敌军必定在此设伏。你贸然进入，必死无疑。上官宁，你少在这里危言耸听，你不过是怕我立下战功，压过你的风头，休想阻止我。无双，星月将军说的对，此地太凶险，我们先回帅帐禀报统帅，再做打算。郑怀安，你就是个懦夫，战功就在眼前，你居然要放弃！今日我偏要进去，立下大功，让你们都俯首称臣。无双进峡谷凶多吉少，你不能见死不救。我想救他，可人家不领情。上官宁，你现在命令你带兵跟我一起进去救人，命令我简直可笑。郑怀安，你到现在还这么自以为是，真以为我上官宁是任人摆布的内宅妇人？小姐，燕无双、郑怀安死不足喜，可是那5000多士兵要跟着他们陪葬，燕无双为了一己之私，害了多少人？小姐救吗？大燕将领果然愚蠢，自投罗网，今日就是你们的死期。星月将军说的对，敌人果然有埋伏。住嘴！不准提他！给我杀！这么明显的陷阱，你们居然还往里钻！你们死的一点都不冤！众将士听令，格杀勿论，一个都不要放走！大胆狂徒，不要得意太早。大将军，我们顶不住了，快下令撤吧！无双，快组织将士突围，我来掩护你。居然拉自己人当垫背，我都替你感到害臊！你们挡住！我去找增援！燕无双，
你居然抛弃我们独自逃跑，我看不起你！我们拼命厮杀，他居然独自逃跑。这种将领根本不配统领我们。燕无双，我为了你背叛宁儿，没想到你如此贪生怕死。燕无双，我真是瞎了眼。哼，这里便是大燕士兵的葬身之地，给我杀！将士们，随我营救同袍！将士们，是星月大将军，脱困在望了！将士们，跟我杀！又是他！宁儿，我对不起你。之前是我错了，大错特错。你不是对不起我，是对不起大燕将士。大将军，我等有眼无珠，之前听信燕无双谗言，质疑大将军，求大将军治罪。从今往后，我等誓死效忠星月大将军，绝无二心。燕无双，你身为统帅，弃军逃生，你不配做将军。空有大将军之名，却是贪生怕死之辈。胡说，我没有跑，我是去找援兵去了。我们亲眼所见，你别想抵赖。放肆！我现在还是你们的大将军，你们竟敢如此跟我说话！燕无双，你违抗军令，贪功冒进，临阵脱逃，证据确凿，罪无可赦。燕无双，我之前错看了你，从今往后，你我恩断义绝，再无瓜葛。来啊，军法伺候！谁敢动我？我乃北境亲封大将军，两国和平协议是我促成的。杀了我，北境必定撕毁盟约，大军即刻南下。大燕担得起这个后果吗？王爷，事到如今，我有要事坦白。西北大战，我是大燕将领，燕无双是北境将军，我们私下互换战报，互相假意让出一座城池，以此骗取战功。随后两国议和，全是基于这一谎言。这几个月我日日煎熬，追悔莫及。当初我受他蛊惑，一时糊涂犯下错事，我愧对大燕。郑怀安，你胡说八道，血口喷人！所有事都是你做的，跟我无关。他郑怀安还知道悔悟，你事到如今还想颠倒黑白，实在可悲。空口无凭，全是污蔑，我绝不承认。北京特使到。北境特使参见北陵王，参见星月大将军。此人之前是燕无双的贴身仆从，知晓他干的丑事。我北境已经将他冒领军功的事调查清楚，特将人带来作证。燕无双，你心狠手辣，利用我传递假战报，事成之后竟然想杀我灭口。刚刚郑将军所言句句如实，你与他暗中串通，骗取战功，伪造议和，全是你一手策划。是这样的，你胡说，你们全都胡说。你说是他上官宁收买你，污蔑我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说出来，我必定重赏你。你还想骗我？真当我是傻子吗？王爷、大将军，我说的句句是实话。我北境将士向来敬重星月大将军的战神威名，岂会做出此等下作之事？通敌叛国，欺瞒两国，铁证如山，容不得你抵赖。燕无双罪大恶极，请王爷严惩。你处心积虑算计星月将军，算计大燕，如今真相大白，还有何话可说？燕无双所作所为，按我北境律法，当凌迟处死。请王爷跟大将军准许我将他押回国受刑。王爷饶命，大将军饶命，千万不要把我送回北京，我回去必死无疑。星月大将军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勾引郑怀安，不该破坏你们的婚姻，不该处处算计你。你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放我一马。怀安，我怀了你的孩子，怀了郑家的骨肉，求你看在孩子的份上，求求星月大将军，求求王爷。星月将军，无双罪孽深重，死不足惜，可他腹中的孩子是无辜的，求你网开一面，留他一条性命，我愿代他受罚。星月将军，军中上下都服你，这件事该如何处置，全凭你一句话。我北境军民也都十分敬重星月大将军威名，燕无双是生是死，我们听从大将军的。燕无双，你通敌叛国，祸乱军心，残害同旁，本应死罪。
但念及腹中胎儿无辜，我暂且饶你性命。谢谢，谢谢，我一定改，我一定改。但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即日起，革去你所有官职，贬为庶民。等你腹中孩子出生后，廷杖50，打入大牢，永远不得释放。上官宁，你公报私仇！住嘴！你本是死罪，星月大将军已经是格外开恩了。谨遵星月大将军吩咐，我北境皇帝说了，有星月大将军在，北境与大燕的和平协议依旧有效，永不毁约。星月大将军英明威武，实在是我大燕之幸。郑怀安，你通敌叛国，背信弃义，但念你主动坦白悔悟，可免除你的死罪。现革除你一切官职，杖责50。等你们孩子出生，跟燕无双一起打入大牢。多谢王爷，臣领罪。你们2人别是咎由自取，希望往后好自为之。来犯之敌已经被击退，此战我大燕大获全胜。王爷英明，星月大将军威武！大军休整3日，即刻凯旋回京。我儿子是大将军，儿媳也是北境女将军，这次北疆立功，肯定能加官进爵，我郑家就要飞黄腾达了。郑老夫人好福气，有这么厉害的儿子儿媳。这女将军好神气，弃妇有什么可神气的？我儿子儿媳肯定比她强100倍。怀安，无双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的将军服饰呢？封赏呢？娘，我们官职没了，功名也没了，10个月后还要被收监。怎么会这样？完了，完了！我们郑家算是彻底完了。不是说您儿子儿媳是大将军吗？怎么变成这副模样了？简直笑死人！娘。都是你这个丧门星，害我儿子，害我郑家，我当初就不该看上你，不该把上官宁那个好儿媳赶走，你赔我郑家的荣华富贵，你还好意思说我？你这个势利眼的老钱婆！你居然侮辱婆母，以下犯上！当初你们看上上官宁的嫁妆，吃她的用她的，后来见我是北境将军，能给你带来富贵，就将她赶走，拼命巴结我，你们才是真正的忘恩负义！你敢骂我，我撕烂你的嘴！你以为我像上官宁那么好欺负？我告诉你，我反正也活不成了，惹急了我跟你同归于尽！你这个狠毒妇人，狼心狗肺！儿啊，你快休了他！我们郑家是做了什么孽呀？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他们今天的下场都是他们活该。说来，我还得感谢燕无双，他的出现让我彻底看清了郑家的真实面目。你历经磨难，往后皆是坦途。走吧，皇上还等着我们复命呢。皇帝，此次北疆之战，星月大将军居功至伟，可谓是我大燕的功臣。如今边境安定，朕想着，为了两国永世和平，将他送去北境和亲，你觉得如何？皇兄不可，星月大将军乃我大燕战神，岂能沦为和亲工具？那这朕可就难办了。北境王子指明要娶上官宁，除非上官宁马上嫁人，否则朕只能将他送去和亲。皇兄，其实臣弟心中早已对他倾心。朕就知道你对宁儿有意，就是想看你能憋到什么时候。皇兄，宁儿忠勇双全，品性高洁，你俩正好相配。朕这就下旨为你们2人赐婚，成全这段佳话。多谢皇兄美意，但婚姻大事须得宁儿心甘情愿，我不愿强迫她，只想尊重她的选择。好，朕依你。那就先问问宁儿的心意，你先回避，我马上召她觐见。臣妇参见陛下。星月将军平身，你战功赫赫，朕想为你赐婚。
北陵王萧炎温润稳重，与你极为相配，不知你意下如何？多谢陛下美意，但臣妇已有意中人。陛下厚爱，臣妇心领。只是臣妇心中早已有一人，余生非他不嫁，无法接受陛下的赐婚。哦，不知是哪位少年郎，能得我大燕战神倾心？我和他年少时就相识，当年我们一同拜师学艺，他送我玉佩，约定日后相见。只是后来无端分离，从此失去联系。既然如此，朕不勉强你，你且放心去寻，朕会派人协助你查找他的下落。多谢陛下。对了，他的名字叫什么？云歌。宁儿，既然你心有所属，本王便不再打扰，祝你早日寻得心上人。这背影怎么这么熟悉？不可能，他绝不会出现在宫中。云哥，我一定要找到你。时隔多年，我终于回来了。云哥，你到底在哪里啊？上官师姐回来了。什么上官师姐？是新月大将军。你手中的玉佩。宁儿，皇兄跟我说了，我就是当年的云哥。你就是云哥，当年在气云宗我们一同练剑，送我玉佩的少年，竟是你。怎么，失望了？没有，我想说，简直太好了。傻孩子，你们二人兜兜转转，终究还是相遇了，这就是命中注定的缘分。当年我就看出你们二人情投意合，只是战乱分离。如今宁儿成战神，言儿成王，兜兜转转，还是走到一起。宁儿，年少时我便心悦于你，分离多年从未停寻你。如今重逢，你愿伴我余生吗？我愿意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既然两情相悦，为师便为你们做主。3日后就在这气云宗成婚，我已经等不及要喝你们的喜酒了。昔日我毁教夫婿蜜封侯，如今才知，真正的幸福从不是功名富贵，而是与心爱之人相守一生。宁儿，往后余生，我陪你看遍山河万里，护你一世安稳，再无分离。